维新运动物理治疗所在林口与大家见面啦！我们以提升人们的生活品质作为核心理念，延伸到每一个家庭，无论是顶客族、小家庭，还是正在努力生活的你们。温馨明亮的环境，专业齐全的设备，加上全科制化的治疗与训练计划，从疼痛缓解到预防保健，都是为了让每一位走进来的你都能安心自在地接受我们的专业服务。维新林口仁爱分院，让健康成为家的日常。全家大小的健康就交给我们。